请局长备询。喂，你好。来后。来后。哦，对。这个要多认识一下我们原住民哦。刚刚这个江一雄委员很关心嘉义的问题，曹好忠委员更关心金门马祖的问题，我更关心花东还有原住民的问题，请教我们局长。原住民族在台湾是一个弱势，但是他却是台湾岛上的主人，他却是台湾最本土文化的一个重要的资产。您认识我们原住民吗？请教我们局长，我们原住民族在台湾被政府、被官方所承认的族群，一共有几个族，你知道吗？包委员，我所了解的是14个。4个？14个。啊，14个嘛，哈。是。对，除了这14个，可能还有其他这个平埔的这些族群嘛，像最近台南这个最这个关心的一个问题就是西拉雅这个平埔族，他们是不是被列为这个台湾的原住民族，也是大家所关注的一点哈。那我认为，台湾2300多万的人口当中，我们只是一个尾数，将近50-51万的这个台湾的原住民族，但是呢，你如何透过台湾原住民跟南岛这些国家的民族是非常接近的，怎么去做好一个原住民族的国际宣传？局长，你说说看，或者说你们在新闻局里头有没有这样的一个专职的机构或小组，在研究怎么来推广台湾的原住民到世界各国，特别是这些南岛国家？更何况这个礼拜天，我们几位原住民的立委委员要和总统马英九到南岛国家，就是南太平洋这几个国家，我不晓得局长会不会跟着我们去哈，或者带着我们去好了哈，去了解这个部分。那我们怎么来这个推动来发展所谓的原住民族的国际宣传？局长，你说说看。谢谢林委员啊，对我们原住民族的关心。那基本上这个你刚刚所提到的原住民族的文化的国际交流这一部分，我想新闻局是非常乐意来配合，但是这边我们可能必须要跟我们的原民会甚至是文件会这边有一个比较整体的协调啊，因为新闻局这边负责毕竟是整个国家的形象的宣传啊，不是只有特别某一个部分。那原住民族文化的确是我们在国际上面，特别是在南太这些国家，我们根据历史来看的话，它跟我们这些原住民族是有一些文化上面的共同交的这个共同性啊，甚至在历史以前都有一些关联。所以这部分我想我们在整个文宣配套上面是可以特别来突出这一部分啊。那您刚刚所提到的这一次总统在下个礼拜要出访这一部分，我会陪同这个委员还有总统你们一起去出访。那我们在前置的作业上面也都有一些新闻人员啊，已经到这些地方去了解当地的一个情况，我们怎么样在宣传上面去跟台湾目前本身的文化做一些搭配，然后接下来做国际的宣传。对，非常谢谢这个局长哈，我认为你应该更关心我们这个台湾的这个原住民哈。我为什么要强调这一点哈？那个局长，啊，为什么我要强调这一点？今天台湾的国际的一个国际的不是国际，国际的一个地位哈，我一直讲说，在整个世界来讲哈，可能大不如前了。那我们要靠什么？靠一些比较特殊的东西呀，其中最重要的是原住民这个区块啊。好，刚刚我们讲了，下礼拜有7天时间，我们要南太6个南岛国家来进行访问。南岛民族在整个地球上一共有29个国家地区，跟我们有邦交的只有6到8个，应该只有6个啊。那对岸的中共有8个，14个，我们还有13个，根本既没有跟台湾，也没有跟这个中国大陆做任何的邦交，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区块啊，27个国家地区，啊，27个国家地区，当然也有将近20个是属于独立的国家，譬如说我们这几个，
这个六七个国家都在这个南太平洋岛上，另外还有其他的比较有名的复活节岛啊，这个这个我们讲这个东加王国呀，啊，这个所罗门啊，啊，不是图阿鲁，这个还有一个叫万纳度啊，都在南太平洋，但是跟我们都没有做任何一个实质的一个邦交。那这个27个国家，目前跟我们中华民国台湾有邦交的，大概只有20几个吧。我们的邦交国目前是23个。23个嘛，都还输给这个南岛的这些27个国家。我们如何在这个27个国家地区的南岛民主国家当中来进行更好的外交的行为、外交的这个活动啊？我觉得，透过我们台湾原住民这个区块，可以提升我们台湾更好的国际地位，你说说看，是不是？我觉得非常赞同委员的想法哈，就是说我们在整个目前的国际外交的做法，以马总统现在的活力外交的政策，文化外交，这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策略跟方向。那我们的原住民族在文化，不管是在表演音乐，甚至是传统的这些原住民族的文化，其实都非常有特色。那这个您刚刚提到南太这些国家，我们还没有邦交的，的确是可以从这方面的交流、文化的交流、国际的宣传来做起。好，非常谢谢哈，局长，您是新闻局第27任的局长哈。那这个媒体曾经报道说，通通都是空降，啊，包括您在内，您是东吴大学政治系的教授嘛哈。那么再加上，2年之内就要组织再造，被裁并到文化部，有一部分留在行政院。你昨天还跟我说是，什么一个发言人的位置，是不是？那会不会造成我们局内，新闻局局内这一段时间内心的不准？你怎么带动我们新闻局这2年来度过，然后迈向另外一个这个机构的时候，仍然是非常活络的？你怎么带动我们新闻局？谢委员啊，新闻局民国36年成立啊，到今天应该有63年的历史啊。那这个对很多我们的同仁来讲，他们的确有历史上面很难割舍的一段感情。那所以呢，面对整个组织要改组，那即便以后我们也算升格到部啦，对，因为我们是跟文建会一起组织一个文化部，然后有一部分是留在行政院本部啊。那这个我也跟同仁一再强调，就是我们希望说是往一个升格升级的角度来看待我们组织的改造。那我们做的工作已经在做了，既定要做了，其实都还是要持续，不会因为组织的改造影响到我目前要推动的工作。甚至我们目前要推动的是赶快对于未来到达文化部之后，我们要推动的工作之间跟现在的之间的一个延续性能够去做思考。好，那我希望说同仁可以往一个正面的方向来思考，因为整个国家的需要，我们这个行政效率各方面的提升，所以做这样子的改变，但是不会影响到我们同仁的这个权益。非常谢谢局长，你还是非常年轻哈，63年换了27个局长，那可见呢，我们的局长的年龄大概都是非常年轻。最近这几任的局长也都是年轻的，像您的上一任也更年轻。那我想，年轻就是本钱嘛，新闻局可能要靠年轻来带动整个国家更好的一个形象哈。局长，你曾经说，电影、电视产业是台湾另外一个崛起的一个机会，是不是？那我们希望说，在2014年以前，投入更多的资金，投入更多的金钱，比如说投入150亿这个亿元，这个来提出影视、音乐以及出版的一个竞争力。我觉得这个是可行的啊，可以立即来推动的。像最近蒙甲，台语怎么讲 ？Manga 是不是？Manga 继我们这个前几年的电影叫《海角七号》，还是《海角乐园》呢？海角七号。海角七号啊，这个《海角七号》啊，这个电影缔造了我们台湾电影这个业的所谓的旗舰的一个奇迹嘛。Manga 很好。他为什么会卖座？你说说看。我想 ，manga 的卖座当然跟他本身的后制啊、制作、导演啊、演员这些都是很好的。有靠宣传吗？宣传当然还是有，因为他有几波的宣传。他比如说，他利用这一个春节的时间啊、过年的时间这个空档，
他之前就开始不断在拍摄过程就是做宣传，另外他跟这个上映的这个电影院之间他们也做了搭配，在档期上做了一个很好的搭配，所以这也代表说一个电影要卖座其实不是只有创作本身，它的配套周边产业的配套必须要有一个比较组织性比较企业性的行销来配合，那会有加成的效果，所以你有好的素材之后搭配这些东西，那自然那个在市场上面的销售成绩就会比较好。卖了多少钱？目前大概有3亿。3亿？对。还会再增加？应该还会，而且目前也在往国际的市场，特别华语的市场的这部分来推。这是非常好的电影哈、哦，但是有人在批评了、啊，学生看 manga 分级制度形同虚设，既然 manga 被列为辅导级的影片，应该要有父母来陪同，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怎么在学校，我们再怎么在这个12岁到18岁或者是12岁以下这些小孩子做一个非常好的辅导。这跟委员报告啊，对，电影我们目前分4级啊、哦、4级普遍级就是大家都可以看的，6到12岁是保护级，是要父母陪同的，辅导级就是12岁以下不能看，12岁以上可以看，但是不需要父母陪同。那18岁这一个部分呢，18岁以上是限制级的啊，所以在辅导级这一部分，目前我们的规范就是说，其实它是12岁以下不能看，以上的话它也不需要父母陪同就可以去看。那关于里面当然有一些电影的创作，这我们必须尊重。可是呢，它可能有一些社会复杂面，甚至是负面的帮派打斗这些，那我们是觉得说，从教育的角度呢。也就是说希望我们教育相关单位可以也可以带学生看这部片，但是教导他们拍了不能怕拍怕不能做，这是从正面的角度来看待嘛。是，非常谢谢。最后30秒请教我们这个局长哈。那么最近读者文摘曾经对最受信赖的人物做了一个调查，马英九总统排名第37，让造成国内这个很多人不同的这个声音啊，认为他的领导受到了这个质疑，但是呢，中央网络报也认为历史必将还给马英九总统一个公道。站在新闻局的局长立长，你怎么来看待这个事情？怎么为马英九总统来做一个宣传？30秒。我想基本上社会上所有相关的这些评比跟指教，我想政府包括总统本身应该都会虚心来接受去改进啊。那我想我们还是会尽量把我们该做的事情做好，那我想最后人民的眼睛都还是雪亮的，是这个毕竟调查都还是由人民来表达嘛，所以我有透过这个或许才能够有信心了啊。是，谢谢。